特斯拉除了电费，每年最大的开销可能就是更换空调滤芯啊。那去特斯拉售后中心更换一套空调滤芯，价格在1200块钱左右，确实是有点小贵。其实更换滤芯是真的很简单，自己动手就可以完成，而且学会后每年可以省下1000多块钱。那特斯拉官方呢是建议我们1年更换1次空调滤芯。如果你的空调出风量出现变小，或者说有酸臭味，那就说明要更换滤芯了。那我自己一直在用的是这款米其林的空调滤芯，没错，就是特斯拉原厂的轮胎供应商米其林。这款空调滤芯一共有7层过滤，还升级了纳米矿金颗粒，正面可以过滤微小的粉尘还有细菌，背面的矿金颗粒可以吸附甲醛分解异味。最关键的是，这全套的价格还不到特斯拉官方的1/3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入安装环节。首先来更换内置的2片滤芯，内置滤芯3盒外更换都是一样的。第一步，先把氛围灯上面的盖板取下来，用螺丝刀卸下盖板右边那颗螺丝，然后用撬棒卸下左边那颗蘑菇钉，再用撬棒沿着边缘撬一下，就可以把盖板取下来了。盖板上面有2根线，我们只需要把右边这根线拔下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先把板子放在一边，接着把侧边的盖板取下来。侧边的盖板是卡扣式固定，只需要沿着边缘慢慢掰，就可以把整块盖板取下来了。拿下盖板之后，就可以看到滤芯上方带网格状的一个长方形的盖板，用螺丝刀取下上面的螺丝，然后就可以看到里面的滤芯了。分别取出2片内置滤芯。这个就是我们更换下来的滤芯了，一股很酸臭的味道啊。然后咱们把新的滤芯再替换进去就可以了。替换的时候要注意，拉绳要朝外面，方便下次拿取。然后再把盖板全部复原回去就完成了。那 Model 3和 Model Y 的内置滤芯就更换好了。如果是 Model Y 的车主啊，还有4片黑帕滤芯，我们需给它更换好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最外层的盖板拆下来，这块盖板也是卡扣式固定，一掰就能下来。那滤芯上方的盖板一共有10颗螺丝，我们用螺丝刀分别把螺丝全部卸下，拆下上方的盖板后，就能看到下面的4片滤芯。外面的滤芯是明显比里面的滤芯要脏点的，因为它是第一道过滤嘛。然后我们把新的滤芯全部替换进去，替换的时候可以看一下边缘的箭头指示，朝向不要放错，然后再把上面的2层盖板都复原回去，就全部搞定了。滤芯更换后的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，空调的出风明显清新了很多。如果大家不想自己更换，也可以选择全国包安装的服务。那有需要的小伙伴，左下角可以放心入手啦。